破读学台语，甲手的动作相关的克漏字第16集，76条。行路的时毋通安尼坐，走路的时候不要这样拖着走，坐，下口4字要选，第1字读做厝，第2读做册，第3字读做锤，牛锤锤有无第4字读做斜，还是车拢会使77条，教室内底椅桌拢爱乔齐就是教室内的桌椅都要排整齐。好，咱下口4字要选，第1字叫做桥，第2叫做樵，第3字叫做樵，第4字叫做樵，干樵的樵78条，你一直发烧，除了马上爱看医生以外，紧提冰枕thâu-khak好，咱下口4字要来选这华语的意思就是你一直发烧，除了马上要看医生之外，需要赶快拿冰枕放在头上来降温咱第1字这字叫做五甲五的五第2读做有，第3字读做无，第4字读做乌79条，来福是一个涂水师，khōng tsng-á对伊来讲真简单这砌砖头对他来讲是很简单好，下口4字要选咱第1字读做砌这台语读做气啦第2读做khōng，第3字读做箟，箟骹起来箟，第4字读做箟控制箟80条，迄个嫌疑犯把共犯拢记出来那个嫌疑犯把同谋都指出来了下口4字要选，咱第1字读做纪念的这个日记的记，第2读做记还是记嘛会使啦第3字读做比，第4字读做记，家己的记好，感谢大家收听。